首先是把测试线装好，然后我们第一步是做一个清零，把两个夹子对夹，显示器这里头一个 AD 键触摸的，这里可以选择打开，打开完之后按一下按键，这边一个 OAD 键，这个正在实行零校准。清理完毕，接下来是可以直接测试产品。这个就是线圈的电阻值，然后这里头量程我们先选择是自动，速度可以根据自己选择的速度快慢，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可以设定一个上下报警功能，是按这个 display 按键，这边一个比较显示，这里的话就是比较要打开，然后输入它的最大值跟最小值就可以。比如说我们这个是163毫欧，那我们输入上限，800毫欧，那么下限六，下限。100，那就是在合格以内，它就会一个报警了。